怪的暗號，只因我一對天眼始終大路，心思精細總有分數，當苦惱冤案總破得到，攀山跳海我都永不卻步，只需要根據感覺他的引導，機警的我總有一套，問誰賣力實力我認最好，逐步構思我分析圈中哪個可以，然而縱使身體此刻透支，來望我知穿梭空間太過勞儀，若你知我話是追根究底，一心偵緝到底，絕對機警偵探出位，憑我事實上懷有絕藝，追根究底，始終偵緝到底，撞破艱險的計中計，憑我解開此經的這個謎。你说奇不奇怪？现在还有人用这种钢笔呢。喂，这可是古董啊！看看。呀！喂，你干什么呀你？我有感应，我有感应，也就是证明司徒文辉的死不是自杀。啊？司徒文辉不是自杀？应该是。不然我怎么会有感应呢？那你感应到什么？感应到有匹马在奔跑，不是，是有4个马蹄，4个马蹄在跑啊跑啊。跑马？什么意思啊？我怎么知道？我只知道，如果我有感应的话，那司徒文辉的死绝对不是自杀这么简单。你这么说，也就是说司徒文辉是被人谋杀的。但是当时在他家的只有你、初初还有司徒文辉3个人。你肯定不是凶手了，难道凶手是？哎呀，别傻了，初初怎么会杀人呢？司徒是她老公啊！哼，也不知道是谁说的，不要这么快下判断。好了，现在到自己的初恋情人有嫌疑了，你又说与他无关，这是不是叫感情用事呢？你说到哪儿去了？我记得我走进初初那间房，我被人打晕之前。我明明看见初初躺在床上面，他怎么会是凶手呢？你说过的，最不像凶手的那个，往往就是凶手。那不用问了，凶手肯定是你，于子朗，你涉嫌杀死你初恋情人的老公，你可以保持缄默。别玩了，晶晶，你怎么知道那间房里没有第4个人呢？你看着吧，我一定证明给你们看，我这是理智的判断，而不是感情用事。这封就是死者司徒文辉的遗书，遗书用的是一般的墨水，而这张信纸也是普通的 A4 纸，不过这张纸的底部大约有2厘米，被人撕走了。在我这个年纪，应该事业有成，可以给家人一个温暖的家才对。我什么也做不到，事业浮沉，怀才不遇。我感到很累，我不想再纠缠下去。相信孩子也不想要这样的父亲。如今唯一可以做的，就是跟我最爱的人一起死。从遗书的内容来看，好像真是司徒文辉写的。我对比过字迹，证实这封遗书上的确是死者的笔迹。另外，我也化验过你们拿来的那支钢笔，发现无论是墨水还是钢笔笔尖的粗细，都跟遗书上的墨水还有刮痕完全吻合。那现场还有没有发现其他可疑的痕迹？有一样东西，你们看，我在案发现场死者睡房的衣柜底部找到几个鞋印。鞋印是死者的还是他太太的？我对比过他们俩鞋的大小，这些鞋印应该不是他们的。也就是凶案现场有第4个人出现，鬼鬼祟祟躲在衣柜里，还不是杀司徒文辉的凶手？你怎么可以证明有第4个人在案发的时候躲在衣柜里呢？不能是以前留下来的吗？艾希姐姐哦，就凭化验结果，的确无法肯定鞋印是什么时候留下的。可不是，这个人可能是小偷，进去偷东西，不是杀人凶手。那在现场有没有发现跟马有关的东西呢？烧的只剩一半的马精，算不算呢？那除了这个，还有没有别的呢？于 Sir，
你这么多问题，到底是 case 有问题，还是我的报告有问题呢？不是，你的报告没问题，我只是想多了解一些这个案子的资料。由于专案组那边的高 Sir 早已经判定了这案子是一宗自杀案，所有的搜证还有化验工作都是朝这个方向的。但是如果假设这个死者是被人谋杀的，那怎么办？那所有的搜证还有化验的工作方向就不同了。你能不能再重新检查与这个案子有关的证物呢？也可以，不过你们要多给我点时间才行。皮耶，你很肯定司徒文辉是被火烧死的？我推测是。我在死者的胃里找到了一些残余的酒精和安眠药，另外在死者的肺里找到少量的灰烬，证实死者被火烧的时候还有微弱的呼吸，仍然没死，只是由于酒精还有安眠药的影响，陷于昏迷。那你有没有在他身上找到一些曾经跟人打斗过的痕迹？你也知道了，由于现场曾经发生过火警，死者的皮肤有70%被火烧焦了，这样的话很难分辨出有什么表面伤痕的。你说很难分辨出，也就是说不是完全不可能分辨出？这也骗不了你。从这张 X 光片可以看到，死者头骨上边近后脑的位置有一条细小裂痕，相信是曾经被硬物撞击所造成的。也就是说，司徒文辉在被火烧死之前，曾经被人打伤过后脑。有这个可能，也有可能是死者喝了酒，吃了安眠药，酒精和药力同时发作，使死者失去知觉，不小心撞到身边的硬物，因此留下这个伤口。如果我没猜错，这件事应该是这样：第4个人可能为了某种原因偷东西也好，偷窥也好，趁着死者家里没人，潜入案发现场。谁知道在这个时候，死者突然间回来了，凶手一急躲在衣柜里。直到后来我来了，初初进房找死者，看见死者想烧炭，2个人吵起来，死者用哥罗芳弄晕初初。我听到声音冲进去，被死者打晕了。凶手既然一直躲在衣柜里，相信他一定看到整个过程。可能由于凶手太恐慌，不小心露出马脚，结果被死者发现，于是死者跟凶手发生纠缠，最后被凶手用一件不知道是什么的硬物打晕。死者晕倒之后，凶手看见死者早已准备好了炭和炭炉，于是灵机一动，把现场布置的就像死者烧炭自杀一样，然后离开现场。于 Sir， 你这么说也不是不可能的，起码可以解释在凶案现场衣柜里怎么会有其他人的鞋印，还有死者后脑上的伤口。瞎猜谁都会，但你怎么知道你的想法就对呢？所以跟着我们要尽快查出这第4个人到底是谁。哎，初初进来。那间房呢，是我姐姐的房，她现在在美国，可能不回来了，你随便住吧。那子朗为了方便带宝宝呢，已经搬到晶晶家了，所以这么大的房子呢，就我一个人，很闷的。有你陪我，哇，真是开心死我了。真是麻烦你们了。别这么客气，哪儿麻烦呢？哎呀，真是金窝银窝不如自己的狗窝呀！你这么说，也就是说住在我那里不舒服了？你随时可以搬回来的，我不会阻止你。哎呀，我怎么舍得你跟宝宝呢？人家说嫁鸡随鸡，嫁狗随狗，我就嫁给晶晶，不想走了。我赖死不走了，你准备照顾我下半辈子吧。是啦，你嫁给我了。我有点渴了，厨房在那边啊。哎呀，不好意思，忘了招呼你，当自己家一样就行了，别客气啊。哎，你们2个顾顾别人的感受行不行啊？人家刚死了老公啊。哦。喂，我是。你说 Leo 的收是吧？好，我告诉他。那到时见了，拜拜。关于 Leo 的收呢，我要帮他准备红色的 T 恤、蓝色的牛仔裤，还有帮他准备10张亲笔签名的 CD， 用来做慈善拍卖的。你不是请了大假了吗？你还要跟 Leo 的收啊？Leo 的收一直是我负责的嘛，而且有点事情做，没那么闷呢。咦，你真有意思，你习惯了用手机录下你要做的事啊？我怕我自己不记得，我出了名记性不好，而且一转头就不记得了。幸好现在的科技这么先进，想起来什么就用手机录下来了。
哎，这个方法不错啊，我也要学学。啊，撒爷，你跟初初是同一间公司的吗？怎么初初这么忙，你怎么这么清闲呢？你现在是不是在求我啊？哈，这是因为初初能者多劳。那你有什么要做的，尽管找我帮忙，不用客气啊。我一定会的。初初啊，我有个问题想问你，不知道你介不介意？你说，你知不知道司徒生前有没有得罪过什么人，有什么仇人呢？好好的，干嘛问这些啊？我们怀疑司徒文辉不是自杀，是被人谋杀的。谋杀？你们找到什么证据？是有人找到一些很重要的线索，不过他们不透露。初初啊，你信子朗啊？如果你老公真是被人谋杀的话呢，子朗一定有办法帮你找到凶手。他每次都能破案。我想起来了，最近文辉真的跟人吵过架。他最近给公司开拍一部青春片，结果呢，他因为跟骆先生意见不合，吵了几次。在事发前几天，他还在酒吧里动手打过骆先生。骆宾，不就是那个坏蛋甄向荣的舅舅？骆先生，这么急着去哪儿啊？你们俩什么事？很久不见了啊！拿这么大袋子干什么？想溜啊？神经病！我旅游行不行啊？穿西装去旅游，畏罪潜逃吧？果然不出我所料，司徒文辉根本不是自杀，只不过是凶手想把案发现场布置得像自杀一样，企图扰乱我们警方视线。我们也早就料到，你早就料到了，高 Sir。我们什么时候怀疑过高 Sir 你的侦探头脑啊？不知道可不可以开始录口供呢？好，我问你，你是不是因为杀死了司徒文辉，心虚所以想逃跑？当然不是了，Sir。你不用不承认了，我们已经去过上次你跟死者发生冲突的那间酒吧，问过那里的侍应，他们全都可以作证，证明你当晚跟死者推撞之后，亲口说过会找人好好的教训死者，你承不承认？是我那天喝多了，我是想发火的。那我是说过，我说想找人教训他一顿，但是我说这不算犯法吧，Sir？我要让全世界知道，谁得罪我骆宾就没好日子过。但是那个侍应说看见你给你朋友钱，你那个是什么朋友？收钱帮你教训人，这么有义气啊？我那晚喝的神志不清呢，我只想找人教训他一顿嘛。哪知道过几天看报纸，原来司徒文辉他被烧死了。我想糟了，那个吹水哥拿他出手太重，我就想快点找他出来问个清楚吧。他那帮兄弟说怎么也找不到他。这个吹水他跑得这么快，准是杀了人了。真的不关我事 ，Sir。有事你们去找吹水哥吧。你没亲手杀人，但是你买凶杀人，一样有罪。哇，那真是冤枉了，关我什么事啊？于 Sir， 你看看这照片是不是你要找的东西？哇，这个骆宾什么时候做了马主啊？我查过了，他死去的姐姐才是马主。他这种人呢，沾人光拉头马吗？哼，说了真是没一个好人吧？但是骆宾不是姓甄的。哎，不管怎么样，最重要抓到那个凶手，慢点行啊！你干什么？知道你的初恋情人没嫌疑，就又得意忘形。不是，我是不想抓错人，这也吃醋啊！我没你这么小气呀！啊，想不到司徒文辉的案子表面上是自杀，其实是谋杀案，难道背后还有什么阴谋？幸亏于 Sir 还有 Madam 型厉害才能够翻案呢。厉害什么啊？忙来忙去还不是帮重案组破案？你们以为真可以帮人破案吗？还不是碰巧瞎猫碰上死耗子。重案组的瞎猫怎么碰不上死耗子？于 Sir、Madam， 你们俩以后要抓人呐，别忘了叫上我，有什么危险有我撑着吗？假的要命，真会卖口乖。美人，你别这么说他了。哎呀，柏芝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只是有点头晕。这里的空气不好，我出去就没事了。你行不行啊？我没事，行了。有点不妥，你做过什么？与我无关。柏芝，你怎么了？有点感冒。哎呀，感冒你还喝汽水吃药？小感冒嘛，小事而已。
哎呀，你不舒服就别喝汽水吃药了。我今天一早就问你是不是不舒服，你说不是。我没事啦。不行，病向浅中医，一会儿我给你半天假，一会儿中午你去看陈医生吧。啊，陈医生，他的诊所啊开在那种地方，不去行不行啊？看医生是看他有没有本事，会不会治病，不是看他的医务所开在哪儿。你从小就去看他，你的病历他最清楚。去，还喝汽水，还喝。哎，你没事吧？哎，我怕了你了。你这老色狼！请假也行，要不一会儿趁吃饭的时候我陪你去看陈医生，那这样就不会影响做事了啊。哎呀，你别逼我了，我不想去那种地方。啊，你是不是不听我的？是不是不听我的话？乖了啊，这是命令啊，听话。你这老淫虫，准是想利用财源趁机占柏芝的便宜，还逼他吃些不知道是什么的药，简直是人面兽心。你在这里看什么？你怎么会在这里？哦，没有，我收到消息，吹水回来了，就躲在对面的宾馆。我带人来抓他，收队了。你鬼鬼祟祟在这里看什么呀？你自己看看那边啊！哎呀，Daddy 啊，你先走吧。我这么大了，看医生还有人陪，多丢人呢。你呀，从小就怕打针。如果不看着你呢，又像上次那样，一转头你就走了。哎呀，最多我拿医生证明给你看嘛，好不好 ？OK 了，OK 了。啊 ，OK， 那我怕你了，你乖听话，快去打一针啊。哦，行了，你走吧。还好柏芝没有屈服在罗瑟的淫威之下呀。想不到这个罗有恒这么下贱，连柏芝也不放过。我也想不到他这么下贱，他跟柏芝说这就是他的命令啊！岂有此理！用上司的身份性骚扰女下属，我这次一定要教训他！你别忘了叫上我！喂，你们干什么？啊，你们看这边！喂，放开我！喂，放开我！你这老淫虫，看你还敢不敢？什么老淫虫啊？我当然知道了，你是超级老淫虫！看你以后还敢不敢动我的柏芝？我要不是警察的话，你躺在医院了。我一定会捉到你的。这么大箱什么东西啊？这些呢是我以前用过的日用品，不过呢很多不是被烧了，就被水淹了，剩下不多了。咦，这对小喇叭很精致啊！以前呢，文辉晚上经常要应酬或者是谈剧本，就我一个人在家，家里太静，听听音乐可以睡得好一点。你应该买部 HiFi 嘛，这种小喇叭声音不太好。别看这喇叭这么小，声音很好听，我选了很久才买到的。这个讲座是文辉的，这个是当年芝加哥电影节的优秀新导演奖，文辉第一次拍戏就拿到这个奖，当时也是我们最开心的日子。看看，楚楚，过去的事就别再想了。现在最重要的呢，就是做个开心的妈咪，将来孩子生下来是个开心的孩子嘛。好了，楚楚，我帮你把东西搬进去收好啊，谢谢啊。喂，看看，这场赛事9号的出生之徒，7号的微且进不分上下，看来这次要靠拍照分胜负了。你刚才又感应了？感应到什么？我看到有一匹马在跑，不止一匹，还有很多匹，应该是一场赛事。我听到有评述员在评述。不是抓到凶手就不会再有感应了吗？怎么又有啊？
也就是抓错人了。啊！我收到消息，那个吹水哥已经招供了。他说拿了骆宾的钱之后，就去了澳门赌得一干二净才回来。他说连司徒文辉一根头发也没碰过。那他为什么收人钱呢？这小子摆明了骗骆宾的钱。我查过吹水的出入境记录，司徒文辉死的那天，他的确不在香港。那也就是他没撒谎。那凶手会是谁呢？我也想知道。我想知道真凶到底是谁。罗 Sir， 你鼻子怎么了？身上又馊又臭。哇，罗 Sir， 你掉进臭水沟了。洗了一天了。哎，那你们老说没有这案子查，我现在给你们个大案子查。我昨天在街上遭人偷袭，他不小心留下这把钥匙和钥匙扣。我现在要你们帮我查出这个钥匙狂魔到底是谁。一把烂钥匙很难查的，而且很多钥匙都差不多，可能是路人掉的呀。所以说你小孩子不懂事，你没看见这个钥匙扣有个 X， 不就是其中一个线索了？是啊，这个 X 呢，不也就是詹士邦你最喜欢的 X File 的 X？ 有个 X 也不一定跟 X File 有关啊，可能那个钥匙狂魔喜欢 X 光啊，喜欢看 X Man 啊，喜欢玩 X game 啊，有很多 X 的嘛。不用说的那么复杂，可能那个钥匙狂魔根本就是配钥匙的。放心吧，罗 Sir， 我管他是钥匙狂魔也好，喜欢什么 X 也好，我们 DIE 一定会全体总动员，把这个钥匙狂魔缉捕归案，包到我身上。不错，罗 Sir， 这小子敢动你，也就是不给我们 DIE 面子，我们不会放过他的。好，那你们尽快破案，我回去再洗洗澡啊，查案。Yes sir。于 Sir， 你真想帮罗 Sir 查那个什么钥匙狂魔？说说而已，现在最重要就是抓到杀死司徒文辉的凶手。做事，来，有场马，帮我查查。怎么样，詹士邦，找到没有啊？找到。于 Sir， 你说要找到第9场9号、7号不分上下，还有拍照，一共找到10几场，跟你所说的一样。哇，这么多场，哪场才是啊？喂，艾希姐姐，怎么了？什么？你找到了新的线索？艾希，怎么样？有什么发现？我翻查过案发现场找回来的所有证物，结果我在死者的睡房衣柜里找到几组指纹。经过对比后，发现其中一组指纹不属于死者，也不属于死者的太太文初初。我现在还在对比，看看警方的指纹资料库里有没有这方面资料。那有没有找到有关跑马的证物？上次于 Sir 提过之后，我再仔细反复搜查案发现场，结果我找到这张赛马投注票残骸。哦，烧的只剩一半。你是说这能找到线索？这张票虽然烧了一半，但是幸好有关电脑记录那部分没烧毁。我通过马会电脑找到这张票所投注的场次、购买日期、时间还有地点。所以我说，艾希姐姐你最聪明了。我还有一个更大的发现。更大的发现？你们眼前这张票价值港币2000万。哇！你说这张票是中了3T 的？不错。这有可能就是凶手杀人的动机了。哦，你的意思也就是说，那个凶手为了独吞这笔3T 的奖金，所以杀了司徒文辉。嗯。郑毅，于 Sir， 我有件很重要的事，你帮我查查。两位 Sir， 这些是我照你们提供的时间和地点，在闭路电视录像带里找出来的画面，你们可以看看。可不可以放大这幅看看啊？可以。啊，站在司徒文辉身边的那个是什么人？好像跟司徒文辉很熟似的。这个人啊，华成辉我也认识他，他就是骗 Madam 的妹妹啊，拍色情片的色狼导演。哦，这个人我好像有点印象，就前几天嘛，他来这儿说自己中了3T，但是他遗失了3T的马票。詹士邦，拿这些资料回去给于 Sir 看看，看来我们很快就可以破这个案子。跟着呢，我们就帮罗 Sir 继续追查那个钥匙狂魔。干什么？什么？你说你是那个钥匙狂魔？张 Sir， 我看你平时对我这么好，我不想骗你才跟你说的。你无缘无故为什么要偷袭罗 Sir？
你身为警务人员，知法犯法，还出手打人？我没打他，是他自己没站稳，一头栽到那个臭水桶里。我只拿麻袋罩住他，想教训教训他而已。那你为什么要这么做啊？哇，谁让他利用职权非礼我的摆置啊？哼，真想不到，原来罗 Sir 是这种人。如果这件事让罗 Sir 知道，他还不借着这次裁员的机会公报私仇，第一个就开除你呀！我知道啊，张 Sir， 所以你一定要帮我保守秘密。我从小学1年级写我的志愿就写我要做一个好警察，我不想就这么让这个老鹰虫开除我。我想做一个很好的警察。我很明白你的心情，因为我自己也是，从小到大，我都希望做一个好警察，为市民服务，除暴安良，保卫地球，维护世界和平。张 Sir， 你明白就好了。其实我很喜欢留在 DIE， 除了老鹰虫之外，其实我觉得你们全都很棒，很好。我想继续跟你们学习的。你放心，我答应你，一定不会告诉别人。谢谢你啊，张 Sir。果然不出我所料。又不出你所料。根据非正式的统计，一般的凶杀案呢，表面上看起来最可疑、最有可能是凶手的，反而有50%不是真正的凶手。所以，王东，你才是杀死司徒文辉的真正凶手。我真的没有杀人呐。那在凶案现场找到你的指纹，还有在衣柜里找到你的鞋印，你要怎么解释呢？我去过凶案现场，去过司徒家里，也在衣柜里面躲过，但不代表我就杀了人吗？每个凶手都是这么说的。好好的，你干什么去死者家里，还躲在人家的衣柜里啊？我想拿点东西。拿东西？偷东西吧？既然你们都知道了，我就一五一十告诉你们。我那天趁着司徒家里没有人，看他厅里面窗没关，我就爬进去了。谁知道他突然间回来，我一害怕就躲在衣柜里了。我趁他离开房间，就赶快爬窗走了。我走的时候，他还好好的没死呢。你偷偷去司徒文辉家，是不是要找这张3T 票？我到处找都没找到，居然让你们给找到了。你快说，为什么要找这张3T 票？人家这不是要说了，干嘛拍桌子啊？这张3T 票值2000万呢，Sir。司徒一直有跟我一起买1、2张马票的，他总说如果中了大钱的话，就可以自己开戏，不用去求那些老板了。我又喜欢赌马，而且那天听说3T 累计奖金有2000万，所以司徒呢就说怎么也要赌一把。干嘛皱着眉头想什么呢？你说那个司徒文辉会不会真的不知道自己中了3T 呢？你干嘛这么问呢？不记得对彩票有什么奇怪的？那换了是你啊，你平时不赌钱，突然间买张6合彩不记得对，有什么好奇怪的呢？如果他真的不知道自己中了3T，为什么在你的感应里会出现那场马的情景呢？你不觉得很奇怪吗？也许王东在杀他的时候不小心说出来呢，又或者他知道王东喜欢赌马，特地让我感应到一场马，这么巧感应到那场。是啊，这么多这么巧，这么多全都是这么巧。你想说什么啊？你认为我想说什么？我知道，你想说那个凶手最有可能是初初。晶晶啊，初初死了，老公已经很惨了。我拜托你客观一点，别吃这种干醋，非说初初是凶手。啊？你以为我吃醋，所以说他是凶手啊？那我问你，你凭什么肯定他不是凶手？就因为他是你的初恋情人，你排除他所有的嫌疑。我告诉你吧，现在最不客观、最不冷静的是你呀！我懒得跟你说，哼。那喂，宝宝，你知不知道，你老爸跟你老妈也不知道怎么办的事，叫他们查钥匙狂魔是谁，怎么查也查不到，真没用啊你！喂，我有什么说什么，你干嘛打我啊？那最后一次啊，你别仗着自己是宝宝就可以乱来。你知不知道叔叔可以告你袭警啊？哎呦啊！好，那叔叔大人有大量，我不跟你计较，啊，那别再来啊！宝宝，你提醒我，钥匙狂魔就是 DIE 里面的人呐。
我们喝完茶，给你带回来了很多点心啊。吃剩下的东西扔给我，当我垃圾桶啊！哇，好心没好报啊！是啊，这些点心是正义特地给你买的。你们不要再装蒜了，我已经知道钥匙狂魔是谁了，就是我们DIE的人。难怪我叫你们查这么久也查不到。罗 Sir， 你说什么呢？你说钥匙狂魔是 DIE 的人？要知道是谁很简单，我只要用这把钥匙，足够开你们的抽屉，能打开谁的谁就是钥匙狂魔。罗 Sir， 不要！你干嘛那么怕？你就是钥匙狂魔。不关他的事。在这个时候，我不怕告诉你，我就是那个钥匙狂魔。啊！你变态了你！你直接拍我马屁，一转头就用麻袋来照我。我跟你说过了，叫你过几个月再裁员吧，你不肯听我的，我一生气，我就教训教训你，替大家出口气了。原来是这样，小一哥，我错怪你了。张正义，你以下犯上殴打上司，你立刻交出警员证和配枪。不要！罗 Sir， 不要啊！不要啊！你们别替他求情，我开除他已经仁至义尽。你们想让我告他殴打上司？罗 Sir， 其实这件事不是这样的。陈世峰，你不用帮我求情了。这个坏人，哼，我早就想打他了，又缺德又下贱又老土。我告诉你，不干就不干了，我最多去卖糖。走。正义，正义，别这样嘛！班长喝茶，谢谢。小一哥，是我对你不好，是我误会了你。这杯我跟你干了它。没这么严重，不用。我那天呢，听见你跟罗 Sir 在男厕所里密谈，以为你想保住自己的职位，就出卖我们拍罗 Sir 的马屁。哪知道原来你这么伟大。我说了吧，正义不是你想的那种人。你别再以小人之心夺君子之腹了。最惨是正义，为了我们连工作都没了。又关你的事，你插什么嘴呀？你没怀疑过吗？詹世邦也有啊。其实这件事不是这样的，这件事呢都已经过去了，还说他干什么呢？哼，其实大家呢不用替我担心啊。我一个人牺牲呢，总比大家让那个坏人凌辱的好，对吧？这样吧，我试着跟罗 Sir 求情吧，也许他肯收回成命呢。柏芝，你还求那个坏蛋？不是啊，其实呢，罗 Sir 那个人不是真这么坏的，他很有人情味的。柏芝啊，你呀太单纯了，年纪又小。其实呢，有些事情并不是看表面这么简单的。那就像查案一样，司徒文辉啊，大家以为他是自杀，结果谁知道他是被谋杀的。哎，正义，你什么时候学会了说话打比方？正义啊，当警察是你的心愿，你真的不想做了？算了，我当警察也当了这么多年了，还不够啊！啊，我还没告诉大家呢，最近我姑妈收到一大笔电影分红，她说想环游世界。哼，那不正好，我有时间了，可以多陪陪她。好啊，好啊，陪家人很重要的，你要多陪陪兰姨啊。于 Sir， 说到底，我们还是舍不得正义。哎，小凤姐，你别这样了，来，我祝你快点治好你的恐血症，再多血也不怕。希望如此了。啊，对了，还有美人你啊，我希望你呢越来越漂亮，和皮耶呢越来越 sweet， 尽快的生个宝宝。我对你这么不好，你还祝我早生贵子。对了，还有你们两个，你们俩要努力啊。其实人家怎么看我们 DIE 不重要，最重要是自己争气，知道吗？谢谢你啊，张 Sir。哎呀，别这么说嘛。喂，别说的像遗言似的，不做警察还有很多事可以做。那你有空回来看看我们，跟我们喝喝茶，多开心啊！你不是想环游完世界之后不给我们买礼物吧？是啊。要你们做苦力，真不好意思啊。哎呀，说了叫你别这么客气了。别客气。其实你不用这么快搬的，在我那儿多住些日子不更好？哎，我不想打扰你们那么久，你们不介意，我都不好意思了。我已经找到房子了，下个星期就可以搬过去了。是啊，环境好吗？挺好的，有会所，有游泳池，有草地，还有专给小朋友的游乐场。我那天看房子的时候，看到很多小朋友在彩球池玩得很开心。那就好了，将来孩子长大了，有很多小朋友陪他玩。我选那个地方最主要的原因就是这个。我真服了你了，初初。做事能干不说了，发生这样的事，这么快就可以 recover。为了孩子，我怎么都要撑下去。
听见没有啊？母爱最伟大了，你回去啊要更疼晶晶，替我疼疼她啊。哎，这首歌弹得很好听啊。当然了，隔壁蔡太太的女儿啊，学了好几年了。将来呢，宝宝长大了，我会让他学钢琴。男孩子学钢琴很容易认识女孩子。你们看看李云迪，多少女粉丝。哦，这倒是。学音乐很好，不过呢，我不想我孩子将来那么辛苦。你知道吗？隔壁蔡太太的女儿每天都在这个时候练琴，一练啊就练几个小时。哇，要上学回来还要做功课练琴呐，哇，比我们还忙。现在的小朋友都是这样，我只希望我的孩子将来可以健健康康、开开心心就够了。那倒是，最重要开心。哎，收好了。哇，这么安静，老爸老妈呢？他们都出去喝茶了。你这么晚才起来？哎，难得有一天假，当然多睡一会儿了。你看什么看得这么入神啊？在看梅姐老公以前的创作笔记。你怎么拿回来了？司徒导演放在公司的。他人已经不在了。本来啊，这些笔记呢要还给梅姐的，可是撒姨说怕梅姐触景伤情，叫我扔掉它，所以我就拿回来看看。好不好看？挺好的。虽然司徒导演那个人很挑剔，以前啊老是说什么要拍艺术电影，但是他写的故事啊很吸引，挺好看的。是吗？看看。哇，内容还真丰富啊，场景啊。造型设计啊，布景啊，哇，这么多啊！喂，何止啊，连那些角色的想法都写出来了。还有啊，剧本也开始写了。你看，男主角写给女主角的那封情信都有，还很感人呢。我想，如果这出戏真的拍的话，应该挺好看的。有没有这么厉害啊？不信你看看。还有啊，大结局啊，男主角会自杀的。大结局，男主角会自杀。是啊，结局挺悲的啊。这封就是死者司徒文辉的遗书，只不过这张纸的底部大约有2厘米，被人撕走了。你说司徒文辉的遗书有问题？你不觉得非常奇怪吗？他这份笔记很面熟的，那这份呢就是他遗书的 copy。字迹还有格式一模一样的。司徒文辉的笔记和遗书，他的字都是他写的，那当然一模一样了，用得着这么大惊小怪吗？你用得着这么大反应吗？我反应很大吗？我真不明白你为什么非要咬着这案子不放，非要说初初是凶手啊！喂，我不是要针对谁呀，是你教我的吗？查案最重要讲证据，这份笔记很可能成为证据的。那你看看这笔记。每一张呢，右下角都写着日期。这封呢就是司徒文辉的遗书，他下面让人给撕走了，就是这么巧，这个日期的位置没有了。这不就是第一个巧合？第二个巧合就是他的故事大纲里呢，那个男主角是写完遗书之后自杀死的。哼，你就是想告诉我司徒文辉的遗书其实是创作剧本？是你教我的吗？一次是巧合，2次就不是巧合，是疑点了。其实呢，只要客观一点看这件事，这个案子根本就是疑点重重。案发当天那封遗书呢是在厅里找到的，一般人自杀的遗书当然放在身边了，但是司徒文辉的遗书偏偏放在厅里。难道他有先见之明，知道自己死了之后家里会着火，所以先把遗书放在厅里？哼。这只不过是你的推测，一般人不会这么做，不等于所有人都不会这么做。你见过多少人会这么做？准是那个凶手想确保遗书可以保留下来，让警方发现，所以特地放在厅里。OK， 就当你的推理完全成立，那也不等于这封遗书就跟初初有关。你那些笔记佩佩随便都可以拿回来给你，也就是说，其他的人也可以接触到。王东和司徒文辉都是导演，王东不能看过司徒文辉的创作笔记吗？好，我当你这样说得通。那3梯票那方面呢？你认准王东，他偷偷的潜入初初家，是想偷3梯票的吗？谁知道就碰上了司徒文辉，他就杀了司徒文辉，这是临时杀机呀！怎么会有一封遗书准备好放在那里呢？他不能早有预谋，根本他就早就想谋财害命喽。
你最有理，哪有警察像你这样一直在推翻证据？我说你啊，根本就是有心包庇那个凶手。我那个时候啊，一口咬定大口鹰是凶手的时候，你说我感情用事，那你现在怎么样？不也一样？我懒得跟你说。爸妈早，奶奶早。早。哇，你怎么这样子？你昨晚没睡？我昨天有个案子想不明白，没睡好。还是跟晶晶吵架没睡好。晶晶呢？一早就上班了。哦。我昨天半夜起来上厕所，看见晶晶去佩佩的房睡。你们俩没事吧？他的脾气是不好，你迁就一下他。啊，我会的。哎，两口子床头打架床尾和，没事。你呀，吃早餐就别看马经了，整天研究马经也不见你中。什么不中啊？上次要不是那出生之毒啊，我就中了3000多万3T 了。爸，你说害得你没中3000多万3T那匹马叫什么名字？出生之毒啊！出生之毒？如果他真的不知道自己中了3T，为什么在你的感应里会出现那场马的情景呢？你不觉得很奇怪吗？案发当天那份遗书呢是在厅里找到的，一般人自杀遗书当然是放在身边了，但是司徒文辉的遗书偏偏就放在厅里。难道他有先见之明，知道自己死了以后家里会着火，所以先把遗书放在厅里？难道凶手真是？不可能的。我那天来的时候，司徒文辉他还没死，我听到他跟初初正在房里吵架。我知道，一直以来你都跟其他人一样看不起我，现在我搞成这样，你开心了？我走进房的时候，我看见初初躺在床上，跟着我就被人打晕了。我怎么会这么大意？琴声，我知道發生什麼事啦。不必理解說古怪的暗號，只因我一對天眼始終大路，心思精細總有分數。當父老冤案總破得到，攀山跳海我都永不卻步，只需要根據感覺他的引導。機警的我總有一套，問誰賣力實力我認最好。逐步構思我分析圈中哪個可以。然而縱使身體此刻透支，來望我知穿梭空間太過樂意。讓你知我話是追根究底，一心偵緝到底，絕對機警偵探出位，憑我事實上懷有絕藝，追根究底。始終偵緝到底，撞破艱險的計中計，憑我解開紫荊的這個。